哥，你干什么呀你？那人家不都是已经给李奔腾了吗？你还非得打这么一架？小猫，你谈过恋爱吗？没谈过。那你怎么会懂得我的感受呢？那天我就跟中了邪一样，满脑子想的都是我怎么会输，我都不记得我跟他吵过些什么了。失去他，是我这辈子犯过的最大的错。女人嘛，都挺现实的。你以后有钱了，想找什么样的找不到呀？我跟他当年是在一个酒会上认识的。那个时候，我知道了他是做金融投资的，我就拿着我的一个项目跑过去问他，我都没想着他一定能帮我，可他却帮我了。他帮我出了好多主意，给我提了好多意见，都是对的。咱们的红油能做出来，其实好多主意也都是他提的。他把自己的房子抵押了，来支持我。没有他，就没有忽悠。如果有一天，你也能碰上一个愿意倾家荡产来支持你创业的女人，千万别放手。只要你的手一松，他们就会飞走了。哥，想开点啊，没准缘分没到。缘分，都是中国人编出来安慰自己的鬼话。我没想到，他这么快就会跟了别人。他这是在惩罚我，我会把她抢回来的。她是我的女人，谁也不能跟我争。等一下，还流血吗？这样不太雅观。哦。稍微收拾一下。走。你等一下，我再看一眼。我再看看。文迪。怎么了？回头再跟你聊。行了吧？走。姐姐红酒喝多了也伤心的，少喝。不好意思，来晚了。彭总久等。李总，见笑见笑。怎么样？没事吧？啊，没事没事，那小子喝多了。坐坐。哎，罗维就是心气儿太高了，不谈了。那我就开门见山的说了，我对郭总的魔晶很感兴趣，想寻求一个合作的机会，听听你的意见。不是我没太听懂，您不是已经有麒麟了吗？为什么还要找我呀？是的，我的技术部刚提交了一份麒麟的升级方案，
让麒麟也具备语音传输功能，但我觉得意义不大。魔镜更快，也更简单。那怎么合作？魔镜公司现在的估值不高，刚拿到洛菲斯的风头，我就冲进来收购，似乎有点欺负人。但是，我可以在原有基础上等比例提高，你跟你的团队可以拿到麒麟企业的股份。我提供的是一个更大的平台，包括技术开发团队、产品维护团队。等会儿，我没听错吧？你想收购我？对。你不是说是合作吗？这就是合作。这样，我替温迪解释一下。收购，这是一个资本的一个运作的过程，产品的研发，你的团队，这都不会改变。所以你会得到更大的平台和技术支持。我听得懂李总在说的东西。李总想收购魔晶，想控股。我没有必要挑好听的说，你跟我都是搞技术的，话说的越简单越好。我现在缺钱研发吗？你先听李总把话说完。我在听啊。究竟是我现在缺钱研发呢，还是说我缺技术力量？如果要是说钱，洛菲斯给我的投资够了；要是说技术和想法，没有比卢卡更好的工程师了。其他人员我想雇多少雇多少，所以，我为什么还要跟麒麟合作呢？因为你现在需要一个大的平台。互联网就是我的平台。局我布完了，过2天回香港。您布的什么局我也不知道啊，您还是在这儿盯着。想知道吗？我也想在这儿多待一段时间，可以教一教你。有什么不清楚的可以问我。魔晶就一芝麻大点的事儿，用不着这么较劲吧？几大运营商联合一起搞，再吓也吓个半死了，非得这么神神秘秘的是吗？很容易搞定是吗？是。为什么这么久还没有搞定？人家还赢了你，为什么？他运气好呗。我手里也办事人也不得力。我教一教你怎么做领导。永远要承担所有的错误，不要责怪下面。就像你说的，智魔力度大的魔晶，洛菲斯选他不选你，为什么？你一定这么说才痛快是吗？因为所有的人盼他赢。他起点低，想法新，所有人从中可以得到利益，这是众望所归。蚂蚁也能挑战大象。反正赢了神都有理。我以前刚开始工作的时候，谁都跟我说你得有个好的平台，但是我没有。我爸就是个小公务员，我妈是个会计，我根本沾不上家庭的光。我也在大的电脑公司干过，平台很好，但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我就算到了天下第一的煤矿去工作，那我也就是个挖井的。我认为，等我的魔晶上线了，谁想下载就可以下载，这就是我的成功。所以，你的心情我完全理解。我当年还在最大的呼机台工作过，当时还没有多少呼机签手，所有人打电话到我这儿来的时候，都会先愣一下。如果我刚刚说的平台啊、团队啊，让你觉得不舒服，我跟你道歉。哦，不用不用，你是我特别尊敬的人，你是我的偶像，我的榜样。但是，我不想被你收购。以前微软也想收购乔布斯，但是乔布斯也拒绝了比尔盖茨。我这个人就是不想被圈养，我是搞互联网的，互联网就是我的平台。虽然我没有乔布斯那么优秀，那么有成就吧，但是我对我自己是有信心的。对不起，我拒绝了。明白。
我的提议在很长时间内都有效，这是对魔晶，当然也是对你的尊重。谢谢。我年轻的时候见过一个缅甸控制匪子生意的军阀，他都60多岁了，有一支上千人的队伍做非法生意，杀了很多人。那时候我就问他：“你做这生意，你会不会担心将来有报应？会不会生活的不自在？”他告诉我，他不担心，在他手下，不管是活的还是死的，做鬼都不会找他。他摧毁了对方所有人的心智和自尊心，让他们爬都爬不起来。这才是打击人的办法。我不懂软件，我知道怎么让敌人全部垮掉。你太年轻。这2天我备好礼物，你去一趟纳兰家。爸，我跟他彻底闹掰了。纳国正将来在仲裁方面是有发言权的。你希望多一个敌人吗？你为什么留在这儿？你什么不需要做，就需要和纳兰结婚，你就为家族事业铺一条路、搭一座桥。你不需要什么创业。现在好了，管不住自己裤子拉链，得罪纳兰姑娘，我们的损失无法估量。我真不知道该怎么说你。老大，躲是躲不掉的，你已经在厕所里待了半个小时了。我便秘。神王。你应该跟大家商量一下，留一个活口吧。在座的都是股东，又不是你的员工。以前都是我说了算，你来了也不会改变。至少，你得尊重大家。好啊，开审吧。大家有什么意见跟我说说。我们就是想知道，你为什么拒绝李奔腾？我们已经终结了所有的短信业务。我的下一个目标是终结麒麟，我要让他们都变成昨日黄花。你能不能不要这么狂？你这样树敌太多了，会拉仇恨的。这不是拉仇恨，所有的旧势力都是新事物的敌人。咱们魔晶现在多少用户量？几千万？听起来很多吧？错了，我们将来要达到几个亿，10几个亿。现在全球各个发达国家的大城市，纽约、东京、洛杉矶、墨尔本，全部已经实现了城市网络和数据的无死角铺设。我们的国家也会在未来的几年内全面实现。所以我要开发新的功能。我要让打电话不要钱，我要实现即时通话，我要实现视频通话。
最喜欢的电影是《星球大战》，里面有一项技术，只要人的手一点，就会有一个立体的3D 的人像通过投影投射在你的面前。这项技术为什么不能用在魔晶里呢？我们对着魔晶说：“来，我们开个会。你们5个无论在世界的任何角落，你们的人像都会瞬间出现在这个房间里。我们可以讨论，我们可以开会，甚至我们可以跳舞。跳舞这个我喜欢。对，天天跳。我们还要开发导航软件、新闻软件、娱乐搜索、竞技类游戏。我们要把魔晶变成一种生活方式，而不单单是一款软件。也许更遥远的未来，这个世界上没有手机了，魔晶将会成为一个芯片，我们可以把它植入到人的体内，跟我们的大脑连接在一起，这样人就可以直接达到信息沟通。我们对未来的人说什么？我们说，魔晶是我们生活的必备品。No， 我们要说，欢迎你来到魔晶的世界。现在我可以告诉你，我跟罗维的故事了。不用了，罗维已经跟我说过了。是吗？他怎么说的呀？我倒是想听听，他是怎么丑化我的。没有，他对你一往情深。过些年，温迪把自己的房子抵押给银行了，拿的钱支持我创的业，然后你们在一起了。你们俩到底什么时候好上的？就在投资会结束那天晚上，8点钟我们俩分的手。虽然他动手打了我，虽然他千方百计的差点毁了我，但是在这件事情上，我还是挺同情他的。他在人生最低谷、最失落、最需要安慰的时候，他爱的人没有跟他风雨同舟，反而抛弃了他。风雨同舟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同甘共苦，不离不弃。你是说我是一个坏女人吗？我离过婚，
所以我特别知道遭受了这样的伤害，对一个男人来说是多么的痛苦。那个时候我公司的生意特别不好，是我创业的最低谷。每天晚上回到家，我的前妻都跟我闹，都跟我吵，直到离婚。我当时心里非常的痛苦。你别往下说了。你是想逼我从这儿跳下去吗？郭新年，你别忘了，当初是你喝醉了酒来找的我。我跟罗维的事情你并不完全知道，受伤害的人不是他，是我。那既然这样，你知道我和罗维是什么关系？你为什么不早一点告诉我你们的事情呢？因为我害怕失去你。潘总，坐。最近外面有一些传言，你听到了吗？什么传言？互联网论坛上你也看到了。何龙生说，魔晶正在摧毁运营商的根基，国有资产正在流失，这是纳税人的钱，这是明目张胆的盗窃。垄断久了，霸道惯了。他们这是无理取闹。你觉得是在无理取闹吗？华夏通讯、东方网通正在一起合谋起诉魔晶。起诉魔晶？如果他们真的起诉魔晶，那我们洛菲斯就会被卷进去。我们必须规避政策风险。得意忘形，乐极生悲。我竟然会考虑的这么不周全。其实很简单啊，有了魔晶，能说话了，谁还愿意打字？短信还要收费，魔晶完全免费。这是公开对几大运营商的叫板。那现在该怎么办呀？他们要以不正当竞争来起诉魔晶。最好的结果，他们不会封杀魔晶，但会逼着魔晶收费，费用至少要和运营商持平。这样一来，魔晶的所有竞争力都会消失，这对于我们洛菲斯的投资来说，将是万劫不复。现在我们要两条腿走路。我到主管部门游说一下，看看他们对魔晶是什么态度。他们对软件市场上的自由竞争，一向是持开放和包容的态度。另外，我还要和李奔腾再谈一次。如果魔晶同意麒麟的收购，再加上洛菲斯，也许可以再扛一扛。纳兰，金城最近和你还有联系吗？恐怕得委屈你一下，你得跟金城谈一谈。你的意思是，这些事儿都是金城在背后操纵？我查了一下，捷讯的资金链一度是中断的，可是现在从香港本部涌来了大量的资金流。
这说明他得到了家族企业的鼎力支持。这个郭新年也真是的，惹了这几股势力，每一股我们都得绕着走，他倒好，全都给得罪了。所以你还有个任务，说服郭新年。 让他接受李奔腾的收购，他应该明白，我这样做是在帮他找保护伞呐。我去不方便，有人比我更适合。 是这儿吗？住这儿做互联网，也算奇葩了。Wendy， 你能不能说服郭新年，让他接受李奔腾的收购？这是你的意思，还是彭总的意思？是我建议彭总让你去的。你说的话，也许郭新年会听。这你就大错特错了。这个世界上最难的事情，就是说服郭新年。宁可魔晶毁掉，也不接受吗？几大运营商正在准备起诉魔晶。他们为什么起诉魔晶啊？他们认为魔晶用不正当手段竞争。我希望你告诉郭新年，要对这件事的严重性有足够的重视。纳兰，会是你找的亏吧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在论坛上，是你的少爷首先开炮攻击郭新年。我不明白，少爷已经那么有钱了，为什么要跟那么小的企业过不去呢？我今天再重申一次，是郭新年主动找的我，老天爷作证，那天他喝多了自己找上门来的，不是我找的他。你要是恨我，我可以辞职。你胡说八道什么呀？你为什么总是这么小肚鸡肠？为什么总是用狭隘的眼光看人呢？一到这个时候，智商就归零是吗？妈妈，高啊！李总，方便吗？方便。茶水。啊，不用了。我就是来把这个还给你的。你总是觉得我的软件做得不够好吗？这只是个山寨软件，麒麟企业不应该参与。我们会直接跟魔晶谈合作，这是结论。不过，谢谢你的信任。告辞。等等，秘书啊，麻烦你出去，我有话要跟你老板聊一聊。
倒是问你，你现在是代表洛菲斯，还是代表魔晶？彭总问起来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回答。你就实话实说吧，那样我就无路可走了，我就可以真的辞职了。纳兰，如果魔晶真的倒闭了，我也从洛菲斯辞职了，像个穷鬼一样做了一场梦，醒了，连身上盖的被子都没了。你会不会觉得很好笑？你知道，这段时间我经常看见郭新年在反复听你们的语音文件。你知道他跟我怎么说吗？他说他那天喝多了，没有听出声音的差别，他把我当成了你。他说这个话的时候，我真的很想去死。那我是什么？你的影子吗？现在连我都恨我自己。温迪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说这些？你要是真的爱郭新年，你就对他好一点，你帮他把身边的那些难题都解决掉。郭新年是个很单纯的人。你要是真对他好，他一定能感觉到。纳兰，我小时候跟我姥姥住了一段时间，每次我调皮的时候，姥姥就吓唬我，说你要是再调皮，你爸妈就不要你了。但是真的有效果，所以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最害怕的就是被别人抛弃。纳兰单纯是什么？单纯就是固执。现在是郭新年自己觉得自己爱错了人，已经不是我对他好不好的问题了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不会认输的。从现在起，我会加倍努力的爱他，对他好。直到他真的爱上我为止。李总，如果有什么特殊的要求，尽管说，我包您满意。我刚才说的话你没听懂？我听懂了。你没有搞定魔晶吗？要不然，这么一个破 U 盘直接扔掉就好了，何必跋山涉水跑到我这个地方来？你很闲吗？你怎么知道我跟魔晶谈的不顺畅？因为我了解郭新年呢。他当年穷得快死的时候，都没有接受别人强加给他的意志，更何况他现在有钱了。李总，我再问您一遍啊，您真的觉得我这款软件做得不好吗？同样的话，我不喜欢说2遍。它就是一个山寨软件。您真的觉得魔晶够好的话，无数的人就会开始山寨它。可你如果搞不定郭新年，麒麟如果不能够成功的收购魔晶，我就是您最好的选择了。是吗？不是吗？如果麒麟也要山寨的话，
我有100个比你更好的软件工程师，我为什么需要你来替我山寨？山寨软件不会存活太久，是因为好的软件都有它自己独特的灵魂。你的这个没有。我来的时候也没有跋山涉水，你这儿还挺好找的。我也确实挺忙的，但是我这个人好奇心重，就想看一下一个停车场保安会在什么地方办公。谢谢你的招待，告辞。啊，对了，我的秘书应该已经把联系方式交给你那个朋友了。如果你真有了无敌的好点子，随时联系我。或者生活上有什么困难，也可以随时联系我。他什么时候打电话给你，你第一时间把电话转给我。不用问他什么事儿，也不用管是几点。好。郭新年的确给了我5%的股份，我接受。但是有件事情我必须要说清楚，我没有违规，我没有给郭新年提供任何的帮助，我们之间也没有任何利益的交换，没有违背公司任何一项规定。你还挺坦率的。最近我的世界观经常被刷新。温迪，麻烦你告诉我，这5%的股份怎么来的？郭新年自愿给我的。是，你没猜错，我跟他上床了。郭新年现在是我男朋友。如果您一定要追究的话，我可以辞职。辞职信我已经写好了。这件事公司里还有谁知道？纳兰。纳兰，马上到我办公室来一下。彭总，你找我什么事儿呀？你们跟郭新年都是什么关系？从头说。郭新年第一次创业失败，一个人跑到西藏的时候，曾经给我打过电话，提起过魔晶的创意。严格来说，那时候我还不认识他。郭新年第一次来洛菲斯，是我替纳兰接待他。他找我要名片，我没带，就把纳兰的给他了。所以在郭新年心里，温迪就是纳兰，纳兰就是温迪。
他从西藏回来之后就开始做魔镜，是我不小心把他的创意计划书留在了金晨家，被他剽窃了。这件事情我跟你说过，所以之后我为了弥补自己的错误，确实帮助过郭新年，给他出了很多主意。